今天我要讲的这位曾经的巨星，他的故事很可能让您扼腕长叹。他是第一个把粤语经典顺流逆流传到内地来的人，也因此有了男版徐小凤的美誉。他还是88年青年歌手大奖赛全国的冠军，并登上了89年央视春晚。他精致俊朗的五官，清新脱俗的气质，至今仍无法令人忘怀。那首为他量身打造的歌曲《弯弯的月亮》早就成了刘欢老师的代表作。可是红透半边天的他随后突然消失在公众的视线里，直到2004年初，在广州一套普通的房子里，他死了1个月之后，遗体才被邻居发现。那时候他还不到40岁。后来媒体在殡仪馆火化的登记表上找到了陈汝佳这3个字，那个风华绝代的陈汝佳就这么悄无声息地离开了。今天我不想去谈论关于他的种种传闻，我只想为大家唱一首他的成名曲《顺流逆流》，因为我们每个人一生中都有经历无数次的逆流，无论有多难，都别被逆流打倒，因为一旦倒下，命运的河流会瞬间吞没你，不留一丝痕迹。冷酷眼光不要怕，友善笑声要感恩。亲爱的朋友们，一起加油吧！不知道在那天邊可會有盡頭，只知道逝去光陰不會再回頭。每一串淚水伴每一個夢想，不知不覺全流走。不經意在這圈中轉多這年頭，只感到在這圈中經過順熱流。每顆冷酷眼光，共每聲友善笑聲，默然一躍上頭。幾多艱苦當天我默默接受，幾多辛酸仍未放手。故意挑剔，今天我不在乎，只跟心中意願去走。不相信未做起身竟先可擁有，只相信是靠雙手找到我欲求。每一串汗水換每一個成就，從來得失我睇透。